G7. Thank you. LG G7. Thank you.大家好，我是咸鱼爸。相信你们看了片头就知道，我今天要介绍的是 LG 的这支手机 G7 Plus ThinQ。那这款手机是我拍影片介绍的第一款 Android 手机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我平常用是 iPhone。其实我早期用过 Android 手机了，用了好一阵子。后来是因为换了手表，我才换回 iOS。我对手机没有特殊偏好，纯粹是习惯。那用了好一阵子的 iOS。很多人跟我一样了 ，iPhone 简单好用，但是它的相机永远就是差那么一点点。这次刚好有个机会可以使用到这支 LG G7 Plus ThinQ， 我看它官方的介绍影片，我对它的相机的功能非常的好奇。那有机会可以用用看，当然好。在我手上总共用了从7月4号入手到现在10天11天了。那有关于开箱的影片或者开箱文，其实网络上很多人都发表过。那我想说，用我个人这十天使用下来的心得跟感想来跟大家做一些分享。我最期待的相机功能，相机。那再来就是它的显示，就它荧幕的显示的表现。那再来就是它的音效啊，这三点是我认为最有特色的点。那至于其他的小功能呢，待会再提。那在讲到相机之前，先让你们看一下外观啊，它是采用康宁玻璃，正反都是哦，正面是 2.5D， 背面是 3D。那因为手摸会有指纹啊，这个颜色是摩洛哥蓝，然后在光线下面会有不同的折射反光，蛮漂亮。跟我手边的这个 iPhone 比起来，其实他们两个我觉得很像，因为 iPhone X 表面跟背面也都是玻璃。表面跟背面也是都是玻璃的。在萤幕的大小方面，可以看得出来 ，iPhone X 跟 LG G7 ThinQ 大小上面是 LG 比较大 ，LG 比较长。它的萤幕占比是19.5:9，所以可以感觉 iPhone X 当时我拿到的时候就觉得它有点长。那它的萤幕占比是更长。那同样的，它跟 iPhone X 都有刘海那有些人觉得刘海丑啊，所以在LG 这边，它在刘海方面，它有地方可以让你把它改掉。那我们就进入设定的部分。好，进入设定的部分。那这次 LG 的设定方面啊，因为我用 iPhone 用习惯，很久没有用 Android 手机，回过来用的时候，发现它的设定方面它分得很清楚。我把萤幕同步放在这个位置，那你们就看这边，我这边滑。我们在设定方面可以看到它分成四块：网路、声音、显示跟标准。我刚才讲到它有那个刘海，有些人不喜欢，在显示这个地方有个叫做第二萤幕，这边你就可以选择你要标准，就是有刘海，或者是不要刘海。那这个部分你都可以选颜色，刘海你要不要颜色，这边都可以设定。那我个人是还好，对那刘海的反应没有那么的排斥啊，所以 OK 的。我就没有去动它，所以刘海的问题基本上不是太大的问题。那其他部分跟 iPhone 老实说，除了比较长之外，还真的蛮像的。它也是采用薄边框的设计。后面呢，比较特殊的地方是它把这个指纹辨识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镜头是垂直排列。垂直排列有分两个镜头，双镜头，广角跟一般的标准镜头。一般镜头的光圈是 1.6， 然后广角镜头光圈是 1.9， 那个角度拍摄的角度。标准镜头是71度，然后它的广角镜头是107度。有朋友在说啦，它 LG 的 G5 更广，就很巧，昨天我的朋友刚好来，他就拿 LG 的 G5， 我说好啊，那我们来试一下啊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好，这是5跟7广角的差异。好，对，有没有看到，在 G5 在拍摄上面呢、是比LG 的 G7 还要宽，但是宽它边边会有一些变形，所以这次 LG 就没有把画面弄到那么宽。不过我是觉得宽一点其实也不错，因为有不同的效果。不过 这次很可惜，它是把它改掉。我想他们改一定有它的理由。那至于前镜头的部分呢，它是采用一样是光圈 1.9。800万画素，那后镜头是1600万画素，双镜头又1600万画素，那角度是80度，所以我们一般在自拍是够的。
好，我刚刚讲说我很期待它相机的功能嘛，那我这几天、哦、拍的非常多，我们就打开相机来看，一打开呢，我现在看到的是我自己的，因为我转到前镜头把它转过去，那你要切换前后镜头很方便，你直接这样子前镜头后镜头，那另外相机呢在肖像方面，假设你是很喜欢自拍的，你点肖像，好，然后你把它对着自己之后，然后可以把后面的背景虚化，像我现在这样子，然后把它调5678，然后虚化之后你按，哦，后面整个都是模糊的。那如果说你把虚化的效果、肖像的效果关掉，后面就很清楚了嘛。爱把效果打开，后面整个就虚化掉，然后加到10的时候，哇，整个背景都是模糊的。这个自拍的时候蛮好用，我觉得蛮酷的。那另外它还有主打另外一个功能是 Google Lens， Google Lens 你按下去之后呢，假设这点类似它帮你辨识，然后帮你在网络上搜寻，假设说你现在清楚这个，它就看起来有点像行动电话，那你说对，他就载入搜寻结果，还可以对话。好，那你如果拍美食，你不想要 AI 相机，你想自己手动，你就选美食。美食它这边也是可以调整效果。好，总之它的相机，我这几天的体验下来，我觉得相机的功能很强大。我还记得有一天，好像前两三天吧，我在体育场跑完步。然后我跑到旁边全黑哦，整个画面都整个那个环境都是黑的，可是我拍了两张照片，一张是没有开启超亮相机，一张是开启了超亮相机，哦，那个这个差效果真的差了很多哦，我这类的我也拍了好几张，我觉得 LG G7 这一款在拍照方面我个人是非常满意非常喜欢，如果要让我换回Android 阵营的话，我想相机是我会考虑的因素之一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谈一下显示的部分。我对它萤幕表现也非常的满意哦。大家都知道我有在飞空拍机，我们如果在外面像现在天气那么好的情况之下，你出去飞空拍机，你会有一个困扰是，尤其是我使用 iPhone， 在过热的时候，它萤幕会变得很暗，暗到你几乎看不到，你必须要重开机才有办法解决。前天到河滨，因为我要拍点东西，我就带 Mavic 去。我把这个萤幕的亮度调到最亮，可以看这么亮哎、欸，哦，这可能拍不下来，很亮。所以在太阳光下面呢，哦，很清楚。这个时候调到最亮，就官方的数据是有1000尼特。然后你如果用自动的调到最亮，大概也有六七百。啊，在太阳光下面表现真的很好，很好。那因为它的手机这个部分薄，加上那个保护套啊，砍上去是没有问题。好，现在把 iPhone X 的亮度调到最亮，然后这个 G7 Plus 也是调到最亮。好，这个是 G7 Plus 的画面，这是 iPhone X 画面的亮度 ，G7 Plus iPhone X。G7 Plus iPhone 10，所以拿它来飞空拍，在户外，萤幕表现是够哦，萤幕表现很好。那再来就是它的萤幕，你还可以针对你个人的喜好去调整它的颜色。我们到设定这边显示这里。这里有一个地方叫做萤幕颜色、哦、一样我会把画面录下来放在这个地方，萤幕颜色你可以选择自动，那自动的部分它根据你的使用的软体自动去调整适合的色温。然后昨天我一个朋友来啊，昨天的朋友来，他说他一看到我萤幕，他说你萤幕颜色不对，哇，他很敏感，我们就当场调了一些，从这边萤幕颜色进来，选专家，专家对，然后调直接调这个就好了，对，稍微改一点点就是对的，
它原本用自动，我觉得那个颜色不太对，但是我倒觉得这个电影那个颜色是好用的，嗯，因为这个颜色是比较护眼的，就是它有点偏黄，嗯，对，但是平常可以这样用，这个颜色就会比原本预设的好一点，嗯，对啊，这个、嗯、这个是可用的，这个是可用的，专家，专家或者是电影，我觉得都是可以用的。好，他就我就在旁边拍嘛，他就调给我看，哦，例如说他调到专家模式，调到专家模式呢，下面就可以调整色温，哦，你的色温还有颜色 RGB 你怎么分配，运动、电影，哦，你可以调成自动，或者到专家模式下面调，就是让它稍微再暖色一点点。不过这个是每个人的喜好不同啦、啊，哦，这边都可以切饱和色温、锐利度、颜色滤波，这些通通可以调。所以你可以去调整你觉得你适合的、你喜欢的颜色。那这方面颜色表现的弹性就比一般的手机高很多。那调整之后，那个颜色就觉得很舒服。那太亮你可以调暗一点，对，那不够亮就调亮一点，那它的亮度够，所以你在黑暗下或者太阳光下面的选择，显示的选择也会比较多。那再来就是声音，声音的部分呢，我光听蓝牙耳机，我在跑步听蓝牙耳机我就蛮有感的。像我用 iPhone， 所以我的音乐是用 Apple Music，但是在 Android 手机上面也可以装 Apple Music， 所以我就装，我第一天就用一样用 Apple Music 去跑步听，跟用 iPhone 跑步听，欸，那个声音的效果还真的是有点不同。所以在 LG 在声音处理方面，我觉得，欸，有它厉害的地方。那当然它这次主打的另外一个功能叫 Boombox， 我们就直接来放音乐。我现在放的是 Epidemic Sound 网站的音乐，哦，这样才不会有授权问题。对，好，现在听到音乐是这个声音。好，那它在不同的物体上面，例如说在这盒子上，你会觉得声音不一样了。然后我们在这里也不一样，然后盒子把它丢进去，然后这个如果你摸这个底下，它是会震动的，它就利用机身这里创造出一个他们说8cc的共鸣腔，这个地方它是在震动，所以它可以利用物体，哦，利用物体的震动增加它音乐的丰富性。对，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如果你是接的是有线耳机，因为为了展示效果，我就不拿有线耳机，我拿一个喇叭，我拿一个喇叭，现在是扩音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声音这个地方，它这里有个音质和效果，你在没有接上，你在没有接上耳机之前，这边都是灰的，就是没有作用。可是你把耳机接上去，这时候你的画面已经可以切，可以调整了。然后它有 DTX X 3D Surround， 当然我现在在单喇叭感受不出那个效果，你如果是戴在耳机或者是接扩大机的话，你就可以感觉到它不同。好，我现在把这个 DTX X 关掉，好，有没有打开关掉，有一点点差异啦，但是我不知道我这样录起来效果感受得到吗？那另外还有一个 DAC， 你可以去控制，
假设它有双声道，两个喇叭，你可以控制左右平衡。还有数位滤波器。你拔掉之后，哦，这边设定的部分又变灰色。它在声音的变化性选择上面也比较多的弹性。你不管是想要听耳机，或者是你用蓝牙耳机、有线耳机、蓝牙耳机，甚至你要把它当成播放器从扩音出来。刚刚我提到了相机，然后显示以及声音这三个部分，我觉得是比较有特色的地方。当然它还有其他我觉得也蛮有值得跟大家分享的，例如说解锁方式。像我用 iPhone， 它目前 iPhone X 是使用的是脸部解锁，我觉得很方便，没想到在 LG 上面也有。它除了有脸部辨识之外呢，它还有指纹，指纹它单独独立在后面这个位置。哦，那这一次的 G7 呢，我据说之前一代 G6 G5 的电源键也放在这边，那就变成有可能你在使用的时候不小心误按到电源就开启，然后它这次把电源放在这边边，哦，跟指纹辨识是分开来的。那当你在关机的状态之下，哦，你只要指纹一搭上去就解锁，而且那解锁时间超快的，你看，哦，再一次关掉。解锁，那它还有脸部辨识解锁，像这样子，啊，快吧，你看哦，看哦，我现在关着嘛，哦，打开，我觉得它解锁速度应该是有比 iPhone 快，不然我们重来哦，哈，看哦，这边解锁，可是我这里我要。滑动才能解锁。再一次看哦，我按一下电源键打开，我这边还要多滑一下才能解锁。所以我在使用习惯上面，我忽然觉得哇，这个解锁怎么这么快，就这样直接打开然后它就解锁了，或者是你关机上你指纹搭上去就解锁了。哦，这解锁的速度令我印象很深刻，解锁速度很快，哦，那再来就是它内建的一些功能，哦，像档案管理这部分很一般，对不对？可是我拿个东西，好，现在拿这个是 Type C 的读卡机，我平常在家里 Mac 上面在用的。我们不是出去拍影片、拍照片，拍了一堆东西吗？那你怎么样把里面的资料转换到？假设你像我每天晚上要剪辑，那我怎么样把里面拍的照片、影片传出来？用这个 Type C 读卡机。我以前没有用过 Type C 的读卡机接到 Android 手机，以前都是 Micro USB 嘛。然后接上去之后，立刻出现这个画面，因为我这个有萤幕共享的功能，哦，我先把它取消，然后点选刚刚那个档案总管、档案管理员。然后我画面我会放在这边，档案管理员这边就出现内部 SD 卡跟储存装置，外部 USB 储存装置。所以我只要把，例如说我刚刚在拍的过程中，我不是放了一些截图吗？我假设要把这个复制，我只要按这里复制，点选你要复制的影片，然后按复制，选择到USB 就这个里面，确定，啊，速度很快哦，啊，你们看那个传输速度。完了之后呢，我拔下来，插到我的 Mac， 我就直接可以用 Final Cut Pro X 直接读里面的档案输入。哦，不用，当然有些人会喜欢传云端再过来，可是。你档案小可以啊，档案大怎么办呢？我发现它的内建的
档案总管就很好用，哦，内建的档案总管就很好用。那再来就是它有一个 Smart Doctor， 以前我们不是会装一些轻记忆体的东西吗？哎，它不用，它内建就有了，内建就有，那你直接按优化手机，它就帮你做一些优化。那因为 LG G7 它的记忆体是6G 啊，所以我这几天使用下来，我觉得反应速度很快。其实这个优化也不太需要，因为它的容量记忆体容量够。然后还有一个软体叫 LG Health。假设说你平常没有装什么运动软体都没有，可是你又想要记录自己的日常的运动效果。哦，就是简单做一些记录的话，它这里面也有。哦，那比如说我今天到目前走了800多步，走太少，因为我刚刚从家里捷运上车到办公室，滑滑板，没怎么走路。哦，可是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你按这边你可以看到，例如说昨天礼拜六，我就跑了30分钟，啊，这边就有记录。哦，啊，这个细节有兴趣可以自己再研究了，我就。觉得这个软体 LG Health， 这也可以看一下。另外还有一个软体是收音机，你只要把耳机插上去，开机，那这耳机的这一段就是它的天线，它可以自动搜寻。是你那个小衰吧？你的那同样，你收音机的内容也可以录音。好，这个是收音机的部分，拔掉它就停了。这是它里面内建小软体，我觉得还蛮有趣的。还有就是录音 HD 录音机，你要允许它录声音，允许。录音机部分呢，像我们有时候以我来讲啦。以我来讲，例如说我在外面拍，假设说我用 GoPro 拍，可是 GoPro 收音很差，对不对？我就可以利用外接麦克风夹领夹这边按录音，好，利用这边的录音开始录，那你看录的过程，它的波形都在跳了嘛，对，那你到时候再做合成，所以不用另外去下载什么录音软体，直接用它内建的，它录音的效果这边。也是可以调整，你可以制定，所以有兴趣都可以去玩玩看，我就觉得它内建的软体都还不错。好，最后呢，最后我们再来谈一下它的官方的硬体规格部分，因为它采用的是高通845，算是今年最新的 CPU， 然后它强调是它比较省电，比较省电，然后又搭载的是 Android 8.0 预载，就 Android 8.0， 那将来能不能升我不确定了，但是算是已经很新的 Android 8.0 的作业系统，然后8核心 ,6GB 的 RAM, G7 Plus ThinQ 是128的储存空间，所以就我们一般使用已经够，而且它又可以外接的记忆体还有 microSD。 那有关于充电部分，它是采用 QC 3.0 快充的，所以你当你的充电头是快充，例如它预载的，它附的那颗是有快充功能，变压器是9伏 1.8A 或者是5伏 1.8A。那你用 QC 3.0用快充的时候，它这个画面在充电的时候，在通知栏的最下方会告诉你现在充电模式，而且剩几分钟。但我觉得更棒的一点是它有无线充电。假设你拿一个有无线充电的装置，例如说是底座或者像这颗行动电源有无线装置，你只要把它摆上去。充电中，然后它这边要告诉你目前无线充电中，在1小时40分钟，因为我目前电量是50，会充电完成。那它内建的可以接受的是9瓦的无线充电，很方便哈，很方便。我很喜欢无线充电，因为有时候我们一拿起来讲讲电话之后，或者是你拿起来拍个照，你随时可以放回去就开始充电。我觉得现在手机。能够无线充电真的是太方便。有人嫌无线充电慢啊，但是你要看情况，
有些情况是你也赶时间，你赶时间当然你是用快充充比较快，可是假设你不赶时间，而且或者你工作性质都是在固定的地方，你就不用每天在那边拔插拔插拔插吧，你要拿个拍个照，拍完照放回去就好了，充电。所以我觉得它有快充，有无线充电啊，这个部分我也很喜欢，因为我的 iPhone 也是可以无线充电，那像这个也可以无线充电，很棒，很棒。那以上是我这十天，今天是第十一天的使用的体验啦。总结来说啦，我觉得因为我以前没有接触过 LG 的手机，但是我听朋友说，因为我朋友有几个用过 LG 的 G5， 然后广角很棒，然后操作的手感很好，相机很好用，我就在想说，有机会我要来试用看看。那这十几天的使用心得，我觉得第一个，相机真的很不错，尤其在低光源低亮度的时候，你可以有很多种的选择，可以拍出你想要拍的照片。那影片呢，因为它有防守震，三轴防守震，防震是这样，你光线如果够，你防震效果就起来，如果光线不够的时候，我建议你就要拿个稳定轴。我前天去外拍的时候，我就是因为它的相机很棒，所以其实你拿来拍，你假设要拿来拍 vlog， 事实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你就拿着，你看，这样拿着，那你要拿来拍 vlog 就完全没有问题啊。拿着你，甚至你要自拍用前镜头，我现在用转过来用前镜头拍，这样，好，你可以边走边拿边拍，没有问题。那我那天有拍了一个岩石缩石，就是在河滨拍，那好漂亮。因为它的画素后镜头1600万画素，那你光线够的时候，真的拍出来真的是不错。所以相机部分我很满意。这台G7的夜间，像我现在是算对着镜头用前镜头，用前镜头讲。前镜头的那个，我现在是晚上哦，那个杂讯很小，我觉得这效果很好。那我以前用 iPhone 拍啊，我的颗粒很粗。哦，相机部分我很满意，然后再来就是我说它萤幕显示够亮，所以我在外面我飞空拍机的时候，我飞空拍机看不会看不到，至少它表现是比 iPhone 好，而且我那天拍了两颗电池，大概前后飞了20分钟吧，都不会因为过热，然后它萤幕把亮度降低。那像 iPhone 会哦，它过热之后，它萤幕的亮度会降低。对，这点我有点困扰。对，所以在萤幕表现方面不错，音质也蛮好的。怎么好像都比 iPhone 好？对。目前看起来是这样，但是在操作的复杂度，老实说，iOS 是简单多了。你如果不想动脑筋，用 iOS 是很简单。可是 Android 就因为你的选择很多，你就会想要搞东搞西的，你就很容易会分心了。对，好，但是这是好处啊，就是给你多了选择，你可以选择要或不要。所以这是操作习惯问题。那至于像其他的小功能啊，像无线充电啊，还有它内建的录音啊、收音机啊，这些我都觉得蛮不错的。以上是我简单的个人心得分享，也许没有非常的专业，因为里面我没有谈太多的规格细节啦。我想看我影片的你们应该也没有人在研究规格。通常我们就看它有什么功能好不好用，那其实我是这一类的人，所以我能够跟你们分享的就是，我觉得我这十天用来实际使用下来的小小的心得。那如果你们刚好有要选择手机，我觉得 LG G7 Plus ThinQ 要买 Plus 啊，容量比较大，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啦。不错，当然手机现在很多啊，你可能不知道选什么，
那这个我想可以当成你一个采购参考。目前台湾的定价是26000多，我当时买这只买40000多，所以如果你在有一定的预算范围，然后又想要有好的相机表现，就 CP 值上来讲，我觉得它还不错。好，以上是我简单的分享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别忘了按赞订阅。那如果你觉得它不错，也欢迎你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。如果你对这支手机有其他的疑问，也欢迎你们到粉丝团来问我。好，拜拜。LG G7, thank you.